严重剧透预警，还没有看过电影的观众都出去吧。直接来给评价，无名影像腔调零二，剧作不及格。本期节目分为三个部分，重点谈剧作的问题。这是全片第一个镜头，监狱的洗手间，低机位略仰，小景深构图，前后景都虚掉，凸显出画面主体梁朝伟的剪影，画面拍得非常有艺术感啊，做了全片的影子。本片的剪辑工作也是陈二导演自己完成的，一个有着剪辑思维的导演，作品通常都不会很差。影片是双男主的设置，故事所涉及的年份横跨1938年到1946年，主线则是集中讲述孤岛时期盘踞在上海的各方势力间的混战。梁朝伟饰演何主任，是一名潜伏在汪伪特务机构的地下党，王一博与王传君是他的手下，周迅演何主任的妻子陈小姐，两个人通过甜点来传递情报。这款道具不便宜啊，听说剧组光买拿破仑就花了好几万。你们都说陈二导演对食物的品质要求特别高，你都哪意思啊？侬觉得擦干就是上海拿破仑的天花板啊？哦哟。骂是因为看得上陈二导演的综合素养啊，在我心中是目前中国内地的导演中第一名，他的作品值得我花钱买票，也值得我花精力左耳论道。电影批评是一门正经学问啊，绝对不是剧情的简介，也不是解释，而是运用专业的批评方法对作品的整体质量进行考量与评判。创作界与评论界良性的互动，才能不断地推动一个国家电影艺术的进步。好了，冠冕堂皇的话就讲到这里，莫再啰嗦了。那么接下去我要拔枪了。这片子呢，我就在影院看了一遍，如果有什么记错的地方呢，请多多见谅，也欢迎大家指正。王一博的地下党身份是导演千辛万苦藏着掖着，非要到最后才解密的，是所谓的一个大反转。非要藏就是个执念，就影响了剧作逻辑。我手上没有太多的无聊镜头啊，所以重点就说一场决斗戏。这片子前戏呢太松垮了，真正的重头戏其实是从黄磊叛变开始的。潜伏着的梁朝伟干掉了黄磊，暴露了身份，日本人派王一博去抓捕梁朝伟和周迅这对地下党夫妇。那么梁朝伟与王一博的那场殊死搏斗啊，在观众的眼中自然而然就变成了正反派的终极对决。不得不说这场肉搏戏拍的是非常棒的，视听上很享受，我看的时候代入感很强啊，几次都要窒息了，特别为梁朝伟的安危担心。但是全片看完仔细想想不对啊，因为最后剧作给我们揭秘，原来这是两个人联手演给日本人看的一场苦肉计啊，为的是牺牲梁朝伟保全王一博继续在汪伪潜伏，而他们肉搏的时候又不知道王一博很快要升上去做主任啊，也不知道等一下王一博会在无意中看到日方的军事地图啊，也不知道梁朝伟被抓到日本人监狱会不会就死了。如果这真是联手做的局，那这个交换按照我们正常的思维逻辑判断显然是价值不对等的。梁朝伟的角色是延安方面暗插在汪伪特务机构的高官，就在唐部长一人之下了。王一博的角色等于是76号的一个打手啊，两个人的地位差的不是一点点啊。你说是一个局上价值大，还是一个小职员价值大呢？即便这个局长要被双规了，那也差的不是一点点啊。这两个人能接触到的人和情报是一样的吗？他们如果要联手做局啊，怎么可能选择牺牲梁朝伟呢？作为编剧，在写打手与高官的交换的时候，当然是应该把思维还原到这两个角色当时当刻的那个身份里面，是要让戏中人去按照正常的逻辑去考虑问题啊。生活的经验告诉我们，每一个人是一定选择保全梁朝伟这个高官才对啊，甚至应该把他秘密送回延安才有合理性啊，是不是？戏中王一博升官以后啊，偶然看到了一份军事地图，送出了情报，这份情报直接导致了苏军在东北彻底摧毁了日军，间接导致了日本的投降啊。既然这份军事地图是对剧情的作用那么重要的，那怎么会把它处理成一桩偶然事件呢？应该是把它处理成预设性的事件，让观众提前知道，哦，有一张非常重要的地图是不得不看的，只有牺牲梁朝伟才能看到那张地图，那么观众自然也就会重新去对比当时当刻那两个人的价值。
Here are you, Father。 我跟你们讲，写戏情节是可以编的，比如作战地图的泄露导致关东军的战败这种事情啊，哪怕是与史实有出入的不要紧的，写戏不是写史，艺术是有创作空间的。那什么东西是不能瞎编的呢？就是人物的行为逻辑。因为编剧和观众啊，大家都是有来自日常生活的经验的，编剧运用生活经验谱写故事，观众运用生活经验来判断故事对不对头，好不好看。戏中人的行为逻辑一旦违背了生活常理，人之常情，观众立刻就会觉得我怎么还来呀嘛。Take me home, take me home。 好，以上的评论呢是基于一个前提来做的，这个前提就是我们假设王一博在戏里从头到尾都是地下党，而事实上呢，戏里面并没有明确交代过这个信息，对不对？他是自什么时候开始从汪伟的特工变成同志的？是受了女朋友的刺激自己转变呢，还是被梁朝伟这个主任长期观察之后策反的？那么顺着这个问题啊，本期节目的第二部分，我来谈谈无名到底缺的是什么样的肉戏。什么叫肉戏啊？说人话，就是建立逻辑的戏，在人物行为的因和果之间构建合理性。还是拿我熟悉的色戒来举例啊，拍的是同一时代的故事啊。一个普通的女大学生要去刺杀汪伟特工头子，什么合理性？最后在快要成事的时候又放了他，什么合理性？你发现吗？整部色戒所有的戏都是对这两个问题绝妙的解决和回答，一切合情合理，才会形成巨大的戏剧张力，才会撕碎观众的心。我来挑几场给你们看啊，什么叫肉戏。为民族的万世万代，中国不能亡。这里写王家之在香港的生活，他被发现很有表演天分，舞台的成功给他带来了莫大的快感，也唤起了他的爱国热情。他后来愿意做间谍，首先是他享受表演啊，这是第一层最浅的理由啊。第二层很重要的是，他当年在暗恋邝玉明啊，就是王力宏演的这个角色，是邝玉明叫他去当间谍杀汉奸，他天真的答应了，被爱情冲昏头脑，这就是合理性。第三层，你看这戏啊，写他回到上海的生活，严重缺爱，没有母亲，父亲另娶，寄人篱下，被亲戚嫌弃，活得如同行尸走肉的时候，重庆方面给他的人生带来了另一种可能性，给了他为国出力的名分，给了他麦太太的行头，甚至连他打麻将的赌资都给准备足了，让他能够扮上，重新回到衣食无忧的小资生活里面，回到麦太太的演出里面，他就又愿意了，这就是合理性。在密度那么高的肉戏中，编剧居然还有空做一层女性心理啊。写他第一次通过和易先生的男欢女爱，尝到了激情的快感，女性身体本能的欲望被唤醒了。你看剧作一层一层加码，为一个女大学生的行为构建起了扎扎实实的逻辑，这些就都是肉戏。那么易先生的行为呢，合理性在哪里？来看这场吃西餐的戏啊，这里早在三年前香港的时候，宝义就已经识破他是个假货了。刘星的话，没有什么事是小事。一个富太太用的口红会沾杯吗？好像没什么客人啊，这里。因为他菜做的太难吃。那么难吃的西餐啊，一个富太太会吃得津津有味吗？你要知道，易先生的原型是丁默村啊，76号魔窟的头子，两个人这个段位也太不对等了吗？如果连那么嫩的女间谍也识破不了，那她也白混了，就没有合理性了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易先生还要跟王家之继续玩游戏呢？整部色戒上来的第一场麻将戏就回答了这个问题。到我了，三位，你这只好哎，你这是几克拉？三克拉的。我这只好吗？我还嫌它样子老了，过时了呢。这
这场麻将戏在告诉我们，老易差不多已经把身边同事的太太们玩了个遍了。好色是他的本性啊，更是他这份高压的工作所带来的生理需求。所以他虽然识破了女间谍，却愿意不动声色陪他过家家。他是笃信自己的能力，他是既想要得到他的身体，又有把握自己是绝对不会栽在他手里的。这些都是王家之这个菜鸟间谍差点能够得手的重重合理性啊。肉戏铺的是逻辑，承担的是不可省略的叙事功能，为高情节性的剧作增添文学厚度。You are my world, the life I know. 回到无名，如果王一博士中途转变了信仰，自动选择加入共产党，我认为这个设计一定是好过他从头开始就是潜伏者的。凭陈二导演的能力啊，是不可能不懂的。从张静怡与王一博的对手戏中，我们能够感觉出来他原本就是朝这个方向做的，只是我现在不清楚啊，最后他被迫修改的到底是什么。张静怡与王一博的情感前史无疑是在暗示观众，王一博的角色曾经也是一位爱国青年啊，在受到未婚妻辱骂的刺激之后，紧接着一场戏就是他痛揍日本人的长镜头，对不对？说明这个角色的爱国心尚未泯灭啊，只是年轻人入错了阵营。更说明他和王传君的角色是不一样的，是有被策反的基础的，这就是一个因。搿赤佬反正是没救了。果呢也有，我们在片末看到香港的戏，王一博为周迅点了一杯咖啡，梁朝伟呢也跟他再度见面，两个人也蛮熟的样子啊，充分说明这三个人是同一阵营的。那么请问他们是怎么成为一伙的呢？中间段呢，有五斗有花丝，干嘛独当呢？为王一博的转变提供合理性的肉呢？所以这个戏看到最后是薄的，是轻飘飘的。一个角色真正的魅力不是藏到最后公开身份啊，这太蠢了。一个角色的魅力是绝境中的选择啊，那才是戏啊。成为一个创作者的执念，而应该做成剧作的悬念。程耳在剧本上最大的问题就是缺肉戏，他似乎认为那是不重要的，或者是他畏难写不出来。梁朝伟和王一博如何博弈密谋最后联手的呢？这绝对不是你拍两个黄玻璃前面的镜头丢给观众去脑补的，也不是你让王一博在洗手间换一个领带观众就能读懂，哦，原来是这条更坚固，等一下要让梁朝伟把他扔下楼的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，好的设计怎么能靠导演在采访里解释啊？程耳现在驾驭一个大项目的能力已经是非常强了，但是他有弱点，他始终被一种精致影像所散发出来的文艺气质所蒙蔽了判断力，被碎片拼贴式的叙事技巧所带来的快感自我陶醉。他也很聪明，他完全明白这个故事如果顺着讲其实是一点魅力也没有的，就是因为戏不扎实，主情节线根本撑不起来。他是洗不出好的肉戏，就在讲故事的顺序上搞花样，通过碎片化叙事来假造出某种悬念感，某种张力，调动观众的能动性去拼接完整的故事。他始终认为电影中的人物只要熬出状态就够了，这就是陈二电影独特的美学气质与个人风格，但这个项目他翻车了。罗曼蒂克消亡史是可以这样做的，无名就不可以。为什么？因为无名是一个完完整整的高戏剧性的故事。王一博这么重要的一个角色，他的成长、挣扎、选择、反转才是好的戏，你得给出来。你为了藏他的身份，中间可以不给，后面也得补出来啊。肉戏是程耳作为编剧的最大的短板，罗曼蒂克消亡史啊，是一篇淡化戏剧性的散文，它
并不强调故事的完整度、密度和高戏剧冲突。它好看的地方啊，就是流氓、大汉、娘姨、雅姬、小老婆，搿眼光傲了屁糟精事体。所以它可以是没有肉戏的，它可以只有一条淡淡的故事线来串联起每一个有趣的人物，凸显出他们的性格，用这些人物来呈现出一个时代的腔调。缺肉戏并不对这种气质的作品构成太大的伤害，反倒是非常能够体现出导演骨子里的那种懒散和颓废，作品出来反而是非常有味道的，形式和内容在无意间被统一了起来，形成一种别致而强大的美感。相较于无名，罗曼蒂克消亡史更加的作者化、个人化，完全不具备大众性，票房一塌糊涂是很正常的。但无名是不一样的项目，它是一个类型戏，这就是为什么绝大多数影迷看完第一感觉是腔调好像我也可以啊，但仔细想想是空有一张画皮。陈尔将太多的笔墨散在那些无关紧要的前情上，什么广州空战、瘸腿的狗啊、日本飞行员的空中对话、日军找水源啊，广告了。最后嘛，通过江疏影的角色让延安方面干掉了日本一个官二代，触发日本方面端掉了一个延安的联络点，再引发黄磊叛变，这才进入主情节线。它是一桩一桩排列着有因果关系的连环的事件，而不是瞄准一个主线任务，为主要人物和人物的行为去铺逻辑。这就是创作观念上的问题了，是根子上的问题了。沈二导演打开了玻璃，拉皮裤没好叫听过啊咋慌着了，这是连创作的路子都没有被熬正的节奏。无名的前戏实在是太散太杂太长了，就是成儿骨子里那种发散式的浪漫化的叙事习惯。这种习惯啊，放在罗曼蒂克消亡史里就是特色，缺点成了特点，被掩盖住了，放在无名里就是赤裸裸的问题大暴露。当下的环境啊，让我们所有的创作者都感觉到无比的艰难，我非常理解啊，评论界又何尝不是呢，其实都一样的啊，似乎意识形态与人性逻辑非要二选一，那就真的无路可走了吗？倒也未必。最后一段我再说一个方案仅供探讨。戏要更好看的话，可以为王一博这个角色增加人性本能的求生欲。你说说看，一个人从头到尾都是潜伏在敌营的好人，到底是这样的剧最有力量，还是一个人在绝境中求生欲拉满，犹豫彷徨迷茫，最终弃暗投明，受到了共产主义信仰的感召，这样的戏更有力量呢？特殊材料制成的人们也是人呀，如果再进一步能把梁朝伟的求生欲也加上，那就既是主旋律又拿得出手，是可以送奖的。而且这戏啊是如此珍贵的双男主配置，梁朝伟对王一博的单向拯救绝对不如两大男主的相互拯救。什么叫加入求生欲啊？色戒又是教材了。我接下来简单讲的这段呢，是色戒的编剧不可能跟观众明言的，是色戒的暗线，就是易先生的求生欲。易先生在戏中啊，虽然是汪伪的人，但他对日本人是没有信心的，你发现吗？尤其是珍珠港事变爆发，上海租界的孤岛局面终结了，杀人如麻，其实心里比谁都怕，直到江河日下，看美国人一开打就快到底，跟着粉墨登场的一般人还在荒腔走板的唱戏呢。这些都有史实依据啊，当年的丁默村表面上是傀儡政府的交通部长、武力部长，私底下跟戴笠也是有勾结的。易先生暗中私通重庆方面的老吴，脚踏两条船，这种东西都是暗暗埋在剧作里的。他正是觉得自己有保护伞，才更加笃定与重庆方面派来的菜鸟间谍谈恋爱。这就是为角色加入了求生欲啊，让他更符合人性的逻辑，这就是高手写出来的戏啊。再次回到无名，共产主义的信仰不是每个人天生有的，是每一位平凡而普通的无名者在人生迷惘的绝境中挣扎后的选择。主旋律作品如果这样做，我相信也是能过审的，至少对我这样的观众来说是不恶心的。
至少对得起我们自己的专业吧。意识形态与人性逻辑之间的矛盾不是无路可走的，前辈做出来的好的作品多了去了，你做不好就是能力问题。讲了那么多，最后呢，我想再次强调，千万别以为写得了小说就能当好一个编剧哦，这是两个行当，术业有专攻。连李安导演这样的功底啊，自己是做编剧出身的，也清醒地认识到，他需要一位更加专业的编剧协助他，用共同的智慧写出好戏。找职业编剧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哦。成儿的导演能力配得上最好的编剧。在现在的这些公益片中，无名已经算是好的了，不然我也不会选他做节目。我是衷心的希望陈尔导演的下一部戏能够更加的扎实，更加的出色。我是陈小姐，下期节目会解读我非常喜欢的一部杰作，已故导演金基德的名片《春去春又来》。添加屏幕下方小助理的号码，加入陈小姐英语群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。